这一期分享一款实用的竖纹单肩包，镂空的包体搭配束口内胆，简约美观，中粗圆骨棉线钩织的竖纹织片非常结实。线材选用中粗的圆骨棉线以及 4.5 的钩针。首先锁边起针，第一步钩织主体的部分。起针完成之后，编织100个锁针，锁针数是8的倍数加4针，例如108针、116针等。如果需要增加包身的高度，可以自行增加针数。锁链完成之后，我们返回倒数第2针，在锁针的背面挑里山的一根线，在这里编织一个引拔针，将钩针穿进里山，将线一次性带出，完成一个引拔针。后面按顺序编织，在每一个锁针上各编织一个引拔针，一共99个针目。第一排完成之后，第二排首先锁一针，翻转织物。我们在后半针上挑一根线进行编织，首先按顺序编织3个引拔针。3针结束，编织5个锁针。后面空出5个针目，在下一针上挑后半针，再按顺序编织3个引拔针。然后编织5个锁针。接着空出5个针目，后面继续编织3个引拔针以及5个锁针。我们按照3个引拔针、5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12组花样。第12组花样完成之后，继续空出5个针目，然后按顺序编织3个引拔针。第2排结束，第3排首先锁一针，翻转织物。同样在后半针上挑一根线进行编织，对应第2排的针数，按顺序编织99个引拔针。第3排结束，第4排继续锁一针，翻转织物。在后半针上挑一根线，首先按顺序编织7个引拔针。第7针结束，接着编织5个锁针。后面空出5个针目，然后按顺序编织3个引拔针。接着编织5个锁针。后面继续空出5个针目，按顺序编织3个引拔针以及5个锁针。我们按照3个引拔针、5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10组花样。第10组花样完成之后，接着空出5个针目，后面再按顺序编织7个引拔针。第4排结束，第5排同样锁一针，翻转织物。继续在后半针上挑一根线，对应第3排的针数，编织99个引拔针。第5排结束，后面的部分按照前面的顺序循环编织，重复第2排至第5排的花样，编织到需要的宽度即可。视频内一共钩织了59排花样，这样完成主体的织片。接下来我们钩织侧面的部分。
侧面的部分需要钩织2片，与主体的钩法相同，只是改变了它的长度和宽度。这个部分不再赘述，起针数是44针，按照主体的花样一共钩织19排纹路。接下来我们将2个侧面固定到主体上，将侧边的边缘对齐，挑靠近织物内侧的半个针目，利用平针缝合的方式拼接。3个织片的侧面缝合完毕，这样完成整个包身的部分。接下来我们钩织包带的部分。首先锁边起针，起针完成之后，编织3个锁针，在第2个锁针上挑外侧的1根线，将线带出。在第1个锁针上同样挑1根线，带出线圈。最后钩针绕线，一次性引拔钩出。接着翻转织物，重复操作。在左侧的锁针上挑1根线，将线带出。在下一个锁针上挑1根线，带出线圈。最后绕线，一次性穿过3个线圈。然后翻转织物，编织第3组花样。首先找到侧边的这3根线，在第1个线圈内引拔1针，带出线圈。在后面的2个线圈内一起引拔，带出线圈。最后绕线，一次性穿过3个线圈。接着继续翻转织物，重复操作。首先找到侧边的这3根线，在第1个线圈内引拔1次，在后面的2个线圈内再次引拔，最后绕线，一次性将线带出。后面的部分继续循环编织，钩到需要的长度即可。包带的部分需要钩织2根，长度约90厘米，可以自行调整。接下来我们将包带固定到主体上。包身的内侧可以搭配一个束口内胆，增加实用度和美观度。我们将包带穿到主体上方的镂空处，在这里打结固定即可。包带固定好之后，我们这一款简约的单肩包就完成了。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